二十载弘法利生，舍身广传大乘，慈悲妙法世界，点亮众生心灯。卢军宏台长于1959年出生于上海的一个文化艺术世家书香门第，自幼深受祖辈浓厚的文化与佛学熏陶。因父亲的因缘，孩提时代即有幸结缘并受教于高僧大德，心灵深处奠定了深厚的佛缘与传统文化的根基。1989年赴澳洲之后，心怀慈悲的卢台长即多年风雨无阻，坚持奔赴养老院为孤寡老人喂饭。1997年开始，在澳洲的华人电台，他不为名利，在观世音菩萨的庇佑下，于午夜时分仍然在直播节目中耐心解答佛友听众的问题。哎，你好，台长，我问一下，就是说，2007年，他白手起家，创办了澳洲东方华语电台，光弘心灵法门。当时电台的一桌一椅都是他亲手组装制作，数不清的日日夜夜，他都在电台通宵达旦。上门求助的佛友，他有求必应，无偿救度；交通不便的听众，他亲自开车接送；免费结缘的经文，也是他亲自手写誊抄；远道而来的佛友的衣食住行，他无不关照过问。数不清的感人情节，道不完的动人故事，卢台长的一生皆是融入众生之中，数十年从未改变。平凡之处见真情，卢台长正是靠着长久如一的真心真诚对待佛友与听众，凭借一颗慈悲无我之心，成就了如今千万佛友的爱戴与追随。在10年前，我没有想过我会拥有这么多的信众啊！我现在在全世界将近有1000万信，但是我从来没想过，我到哪里我都是做自己。你好好的去走，让你自己走出一条路出来，因为你的信念、你的理念、你的责任心，所以在佛法就讲愿力很重要。我今天有这个愿力，我才会有动力，我才会有这个能力，我才能做得到。所以这个力量从哪里来？从你的誓愿，从你的信心当中来。所以我走到今天，我知道路很长，但是我有信心，我有愿力，所以有这种心，我相信佛法一定能传承的。他放弃优渥的家境与地位名利，创办电台弘扬佛法，只为一个心愿，要让全世界的有缘众生都能够念诵大悲咒和心经。10年间，从无到有，从几百人的法会到几万人的法会，辉煌的背后是卢台长数十年如一日的慈悲付出与呕心沥血。他对待自己极其节俭，甚为严苛，兢兢业业，终年无休，废寝忘食，常常工作到凌晨4点才休息。他对弟子谆谆教诲，从不舍弃，纵作狮子吼，亦只为其能够明心见性，救度众生，延续慧命。他对众生无限慈悲包容，关怀备至，为众生消业拔苦，从无疲厌，甚至燃烧生命，只为照亮
众生回家之路。纵然肉身常年过度透支，疲惫不堪，他却永远将最好的一面给予众生，把一切苦难留给自己。自2010年至2020年，短短10年时间，卢军红台长马不停蹄，在全世界30多个国家地区举办了上百场弘法演讲，足迹遍及欧洲、美洲、大洋洲、亚洲，无数佛友因为心灵法门而离苦得乐，弃恶从善，家庭、事业、健康问题得以化解，在无我利他中获得心灵的超脱与境界的提升。古往今来，历代高僧大德和祖师们无不付出生命代价，在人间皆历尽艰难险阻，只为延续众生的法身慧命。卢军红台长追寻佛陀、观世音菩萨与先祖大德之脚步，在五浊恶世的末法时期不惜生命，妙法揭示人生宇宙的真谛，令佛法真正走入了寻常百姓的心田。我们要让心灵法门在全世界弘扬，靠的是众佛友的努力，成为观世音菩萨的千手千眼。他传承观世音菩萨的慈悲仁爱精神，众生有难之时，他毫不吝惜伸出援手，下至幼儿学童，上至耄耋老人，他平等无碍，施以恩慈。他令佛法的和平理念在国际社会熠熠生辉，他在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多次发言，以佛法的和谐无争推动世界和平，广受认可。观音菩萨萨巴 kind and compassionate to all. Together, let's make this world a better place. Thank you. 62载人生之路，24载弘法历程，见证了一个法门的诞生与弘传，也记载了一个人间大德开山宗师的艰辛与舍命奉献。他践行观世音菩萨的慈悲，春风化雨，慈悲大爱，真正融化了众生的心灵。他谦逊慈悲，海纳百川的高尚情怀，高山仰止，普照人间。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觉，离世觅菩提，恰如囚兔角。百千万佛友正在践行大乘佛法普度众生的理念，追随卢军红台长将观世音菩萨的慈悲普行世间。正如卢台长所言，众生皆因与观世音菩萨的因缘而登上法船，他永远将众生放在首位。我告诉你啊，师父今天这两天一直在感恩观世音菩萨。你们知道吗？全世界几千万人不是师父渡来的。我今天很感叹地说，观世音菩萨在多少世以前已经到人间来接了多少善缘，你们下面学佛的人多少人跟观世音菩萨已经接下了不解之缘呐、啊，都是观世音菩萨当年度的人呐、啊。只是师父今天非常荣幸的把你们归在一起呀、啊，想把你们带上天，
所以我今天是收割者，我更感恩观世音菩萨呀。无上菩提路，点滴慈悲行，卢台长时时处处皆将菩萨和众生顶在头上，他开朗幽默，智慧妙法，启迪众生知因懂果，参悟佛法真谛。在会场、路边、机场，无处不是他为有缘众生慈悲开示的身影。他曾说，成佛是为众生，而非为自己。他为众生而来，亦为众生而去，他从未离开，并将永驻众生的心间。他为人间留下了无数津津乐道的慈悲故事，更留下了必将千古传承的佛法智慧。心灵法门传承着观世音菩萨的慈悲精神，并将薪火相传，普利有情，源远流长。师父要你们人心向善，佛果长存在心，有观世音菩萨的保佑，台长相信心灵法门会越来越好。